一下3.3建筑的第3个专业通风与空调。同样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重要度和难度。重要度属于建筑机电里边的 C 位啊，通风空调。只是因为这几年都是2套试卷，它就被摊薄了嘛。正常来说，它每年基本上都有案例题，你看见没？而且它分还高，经常一个人就能考2、3道题，15分左右，少的话2道题10分。非常少的时候就1道5分6分这个样子。所以通风空调你可以理解成每年都有案例题啊，这是它的重要度。然后难度呢，略比我们上一节课建筑电器要好一点，反正前3节课都没有简单的建筑给排水、电器、通风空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太多了，它的组成你看我们一个一个拆开来学，所以通风空调也不少。大面上它有风有水有设备，有3大块，但是水就有很多，跟通风空调有关的水就有7、8种，设备也很多，有8、9种。所以展开它的程序也有小20个啊。好，这是通风与空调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部分内容。今年的教材有一点点新增，只有一点点啊，但是可以算一个考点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本节知识框架，也是由4部分组成。第一个，通风与空调的分布分项工程及施工程序。你看它的家庭成员这么多，上来子分布工程，这就有小10个，然后分项工程我们要一个一个展开学，它的程序得有小20个。有同学说为什么这么多？因为这里边有很多要进一步的再展开的啊，大致上就是风水设备。好，这是它的分项工程施工程序。第二部分，通风与空调系统施工技术，这个就是我标黄色的，相对来说比较爱考的部分啊，关于它的风管、水管设备具体怎么施工，比较爱考施工部分。第3部分，通风与空调系统的调试与检测。调试检测以前1、2件都比较爱考，这几年考的相对少一点。好，然后最后一部分，净化空调系统施工技术。这个净化空调它单独讨论，什么叫净化空调呢？就是手术室然后呢医院、制药厂用的洁净度很高的这种空调，它单独来讨论，考的不多，但是偶尔也考到过啊。像1建有一年大题就考了很多净化空调的案例题。好了，这是他们整体上的特点啊。总之1、2件都很喜欢在这个地方考到案例题。另外给大家讲一个特点啊，在目录部分我们跟大家讲过，通风空调就是考数字。你看我说的这句话，我们说的很绝对啊。别的章节是喜欢考数字，像管道啊、电器啊，通风空调就是考数字，几乎一个数就是一个案例题。这里边很多数都已经被重复考到了，一个 1.6 毫米案例，一个150毫米案例啊，一个200毫米案例，一个630毫米就可以考案例，2小时、8小时10%、15%就可以考案例。所以通风空调对我们来说其实备考准确度就高了，看到数字就去背，看到跟风管、跟水管、跟设备有关的各种数字就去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部分我们要学习的内容有哪些。先来认识一下它的家庭成员，有送风系统、排风系统、防排烟系统、舒适性空调风系统、空调风系统。大致上来分，有风系统、风管，然后我们就要学风管怎么制作、怎么安装，然后各种风口怎么设置。你看有这么多内容。接下来空调冷热水系统、冷却水系统、冷凝水系统，然后多联机热泵空调系统。除了风系统以外，大致上有水系统，也就是水管，有冷水、有热水、有冷却水、有冷凝水。各种管道该怎么安装，然后怎么做试验，你看也很多。所以我经常跟同学们说，考试的时候你能分清他在问什么管道，已经很厉害了，已经很优秀了。它到底是个工业管，还是个建筑管，还是个空调管，还是个消防管？好，接下来多联机热泵空调系统，简单来说就是设备。好，所以通风空调有3大块，有风管、有水管、有设备。从重要度上来讲，其中最爱考的是风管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水管不是空调所特有的，工业有工业的管道，建筑有建筑的管道，它都可以考。空调有自己的管道，所以考到管哪儿都可以考。然后设备，我们在机械设备有专门的一节叫机械设备，工业的第1个专业啊，机械设备。所以空调里边会用到的水泵、用到的风机、
各种空气的处理机组啊，然后新风机组、冷却塔，你都可以把它理解成它是一个普通的、通常的机械设备。所以遇到设备的题，我们有专门的设备的，只有风管属于通风与空调系统所特有的，这就是为什么它爱考了。好，我反复再给同学们讲，要有体系思维，这一本书在讲什么，然后我们具体到某一节他在讲什么，我们先得认识一下，我们在具体学的时候，最后学完了一整节课，我们再回忆一下，好，这样你就知道他在讲什么内容了啊。好，所以相对来说，风管最爱考，其次是水管和设备。接下来风管怎么制作呢？我们就要一步一步的学。风管从它的原材料镀锌薄钢板，俗称白铁皮。有考试的时候，有同学真的会写白铁皮的啊，那肯定是不得分的。它为什么叫白铁皮呢？首先它确实是白色的，镀锌的，然后它很薄啊，就你一拿着就哗啦哗啦的，就1毫米多厚，所以它是很薄的镀锌的钢板，白铁皮。怎么从钢板到我们最终需要的风管的整个这个过程，如果你要去观察风管也很简单，到你们小区的地下室停车场，或者是商场，或者你们公司的办公楼的地下室停车场，你一抬头就可以做实操题了，基本上都能找到很多错误，各种风管的错误、支架的错误啊，就可以做实操了。所以它怎么从一个铁皮最后到我们的风管，我们需要的这个走向，我们要全部都要学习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风管。首先，风管进入现场之后，你要预制好，把它做成我们需要的一节一节的风管，有矩形的，有圆形的，有翳进管啊，有主管、支管，还有这种3通。好，我们待会儿就要讲你怎么去做，把这个风管做成我们需要的一节一节的风管，然后再把这种一节一节的风管给它组合到一起，拼成一个完整的整体，按照我们需要的走向，从哪儿到哪儿，好，然后有没有分支，所以这个风管一节一节的拼成整个风管系统。好，拼好了之后就要进行安装了。安装怎么安装呢？又涉及到跟我们前面学过建筑管道和建筑电器同样的，也要打膨胀螺栓，也要有支吊架，也要穿墙的问题，这些我们都要学。所以很多重复的东西，吊架怎么规定的，穿墙怎么规定的，你要有融会贯通的啊这样的思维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就从铁皮最终到我们需要的这个风管了。好，然后其次它有一些设备，比如说我们的风机。风机我们在材料设备部分学过的，是给我们空气提供动力的，对吧？否则这个风它不会自己主动的进来，你是要把它抽进来的。好，这个风机有这种落地的风机，然后有悬吊的，所以它怎么去进行安装，然后怎么去进行减震，我们后面也都要一一的去学啊，它的设备怎么安。好，然后中间一些细碎的零部件，比如说柔性短管，在风机和风管之间的一些零部件，柔性短管应该怎么设置，然后要加绝热棉，也就是保温棉，应该怎么去包这个保温棉，我们都要一个一个的去学，就是它的一些附属的。好，这就是我们整节课要学习的这个内容。安装好了之后，最后做整体的检验测试。好，我们来看程序，因为它的组成比较多，所以它的程序也比较多，但是不要怕，基本上也是凑数的啊，有很多都是凑数的。第一个，先来看风管及部件制作与安装的程序。你看风管有金属的风管，还有非金属的风管。接下来空调水系统怎么安装，设备怎么安装，设备里边有制冷机组，有冷却塔，有水泵，有新风机组，组合式空调机组，风机盘管，空调的末端装置啊，然后风机多联机系统，最后整体管道怎么防腐绝热，风管怎么防腐绝热，水管怎么防腐绝热。好，整体完了之后，它怎么进行系统的调试，设备怎么调试，水系统怎么调试，风系统怎么进行调试，好，防排烟系统怎么进行调试，最后整体的通风空调系统怎么进行调试。你看我们一直在跟同学们讲，你逻辑性要很强，在认识它的时候，我们跟大家讲了它有哪些组成，然后一个一个的从铁皮到风管的过程，接下来程序一个一个的去学风水设备整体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些程序一步一步的给它展开啊。
好，我们先来看风管及部件制作与安装程序的要求。金属风管制作程序，先是制作的程序，然后后面安装的程序，它就把我刚才那个图片细化了，怎么从铁皮变成一节一节的风管，最后再组合成风管系统，再把它固定在我们地下室的天花板。好，首先风管的板材、型材选用及复检，你要选择你需要的风管的这个原材料，到底是 1.2 厚的还是 1.5 厚的还是2毫米板厚的这个铁皮啊，镀锌薄钢板，然后进行风管的预制。待会儿我们会给大家看视频看动画，它怎么来把这个风管，你首先得下料，你要切这个板子，比如说我需要多大的长宽的，切完了之后你要折，折一下再折一下再折一下，最后把它合缝合拢成为一节风管。好了，有了一节之后，下一节再给它拼，下一节再给它拼，就是这个样子的啊。所以进行风管的预制，角钢法兰的预制。什么叫角钢法兰？这个我们后面也会详细的展开。进行板材的拼接，要把它拼到一起，以及炸制薄钢板法兰风管的炸制。好，然后进行防腐，进行风管的组合，最后加固成型，进行质量检查。你看，就是一个简单的流水账啊。所以这个我们不做过高要求。接下来第二，风管金属风管安装的程序，我们制作好了之后要把它组合到一起。那你思考一个问题，它怎么组合啊？都是铁皮与铁皮之间两怎么组合？你带着这个思路啊，组合好了之后，按照我们的干路啊、干管，然后支管，你看还要变径，按照我们这个路径去走，打膨胀螺栓、支吊架，然后固定、安装、穿墙的处理。掐头去尾，头测量放线，支吊架安装，风管检查就是开箱检查了。很多风管有的是成品来的，有很多是在现场敲的啊，就现场制作的。所以风管检查你理解成开箱检查为质量检查，是不是大同小异的？中间部分风管检查每一节没有问题，进行组合连接，把两之间给它组合到一起。接下来进行风管的调整，漏风量测试。漏风量具体怎么测试，测什么内容，我们后面也会详细的展开。然后我们25年还考了2件的那个选择题，具体怎么测还需要计算的。好，然后进行风管的绝热，绝热就是刚刚给大家看的那个图片，要给它包上保温棉。好，其中2件在程序部分考过一个送分题，它考的什么呢？你即便没有背这个程序，用后面的知识点或者用你的常识也能做对。他是这样说的，我们风管先包了保温棉，再做漏风量测试，问你对不对，有什么隐患？那肯定是不对的。你想啊，我这个风管的管段与管段之间有没有可能漏风？就像我们水管一样，有没有漏水？你都没有做检查，你就直接包保温棉了。包完了之后发现，这个风管漏风了，你还得返工，你这保温棉还得拆了重做啊。好，所以这个直接就可以作答，是一个案例题。接下来第4，风管漏风量测试的程序。我们讲风管怎么制作，制作好了之后安装，安装之后要进行检测，漏风量测试单独拎出来，进行风管漏风量抽样方案的确定，先确定方案，然后进行风管的检查。接下来测试的仪器仪表检查校准，这个也属于准备工作嘛啊，不管是我们的电流表、电压表，我们都要校准。漏风量的测试仪也要进行校准。好，现在进行现场的测试了，你就可以读取了它的漏风量每小时多少立方米。好，然后进行现场的数据记录，记录好了之后进行质量检查，也是一个简单的流水账。好，了解就好了。接下来看完了风管，我们再来看水管，空调水系统。我们说空调的水也很多，好在这个地方还比较的善良，没有给你一个一个拆开，什么冷水、热水、冷却水、冷凝水，它就笼统的讲，实际上就是一个低配版的管道安装。好，我们掐头去尾，头管道预制，管道支吊架制作与安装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管道与附件安装，安装好了之后做水压实验，水压实验清洗冲洗，是不是就很简单？掐头去尾之后没了。水管管道安装好了没问题，水压实验，水压实验没问题，冲洗。好，这是空调的水系统，空调的水的类别也很多。接下来再来看设备，设备你不要看它多，有7、8样，什么制冷机组、冷却塔、水泵、新风机组等等，实际上又是凑数的。
主语一换，答案不变。基本思路就是先减震后安装。我们看一下图，不管是落地的风机还是吊挂的风机，首先你都要减震。怎么减震呢？这个就是减震器，长得像弹簧一样的，因为风管在运行的时候有很大的震动，所以你要让它去吸收这个阻尼，吸收这个震动，所以要有减震器。我们后面会详细讲它怎么安装什么样的减震器。你看要有减震器，就相当于我们前面讲的那个弹簧支吊架。好，然后除了加减震器，还要加柔性短管，以此来减震降噪。好了，基本思路就是不管是哪一种设备，先减震后安装，然后把它主语一换，你看它长得都是一样的啊。好，我们来看制冷机组掐头去尾，冷却塔也是头基础验收啊。我们讲了，如果我们先学了工业管道的第一个大的机械设备，这些都是应该知道的内容啊。我们会详细讲怎么去基础验收，验收什么内容。好，基础没有问题，它的强度尺寸没有问题，然后进行机组的运输吊装，调过来为质量检查，中间机组减震装置的安装，先减震再安装，安装好了之后进行机组的就位，找平找正找标高没有问题，安装好了之后进行机组的配管。这个就是我们前面多次跟大家讲的机电的通用原则，先设备后管道啊，先设备后配管，先机组再配管。好，这是制冷机组。同理，你看冷却塔一样的呀，后面冷却塔的内容我们也会详细给大家讲。掐头去尾，头基础验收，冷却塔的运输吊装，你把它换成机组不是一样的吗？尾质量检查，中间先减震，机组减震，冷却塔减震，再就位安装，冷却塔就位安装，最后冷却塔配管，是不是凑数的呀？主语不一样，剩下的工序每一步都是一样的啊。好，接下来第三，水泵安装的程序，掐头去尾，同样的，头基础验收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先减震，再就位，找平找正，安装好了之后进行配管及附件的安装，一样的哈。这是水泵。接下来新风机组，组合式空调机组。好，它这里边讲到这种组合式空调机组，实际上它把我们的风机呀、各种过滤器呀给它整合到一起了，这种就比较方便。好，我们看它的程序，掐头去尾，头设备检查试验，开箱检查，基础验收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先减震，再进行机组安装，找平找正没有问题，再进行管道的安装，先设备后管道，是不是都重复的啊？接下来第5，风机盘管空调末端装置怎么安装，以及第6，风机怎么安装。掐头去尾，头设备检查试验，支吊架安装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先减震再安装，设备安装好了之后再进行配管，重复的。再来风机，掐头去尾，头风机检查试验，基础验收，支吊架安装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部分先减震，然后风机就位，找平找正之后再进行管道安装。所以你记一个就好了呀，把它的主语换了就行了啊。然后第7，多联机系统就要稍微的多一点点，先给大家解释什么叫多联机。多联机也称为依托多，就是一台主机，一台室外机带多台室内机啊，依托多。比如说我们生活中比较常见的中央空调就属于多联机。不是说多联机就是中央空调啊，是中央空调是多联机中间的一种，就是我们生活中很常见的一种，叫依托多。所以它有室外机有室内机，应该先安哪个呢？我们来看一下啊，也是雷同的，掐头去尾，头基础验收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进行室外机的吊装，就我们前面讲的搬运吊装。接下来先减震，设备减震再安装，先安装室外机，再来接管安装室内机啊，这就是它的一个稍微有一点特点的，多了室内室外机，先室外再室内。好，机器安装好了之后进行管道连接，剩下来管道强度及真空的试验，它只是展开了一下，具体做什么试验？为什么这里边提到真空呢？因为我们要冲制冷剂，制冷剂它是负压，所以要做抽真空的实验。具体做什么真空的实验？
也是我们本来应该在工业部分的工业管道会详细的学的，现在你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啊，你就记住这个真空度的实验，我们后面会详细学它怎么去抽真空，多大的这个数值。好，真空实验没有问题，说明它不漏了，再进行系统的冲制冷剂，最后设备及管道绝热。它为什么要绝热呢？因为它不是常温的嘛，制冷剂温度低，你一定要加这个保温棉，所以它就多了一些它自己有特点的。好，最后调试运行。好了，总结前6个这些制冷机组、冷却塔、水泵、新风机组、组合式空调、风机盘管、风机都可以用同一个答案。然后多联机多了室内室外机，先室外后室内。其次，因为它有制冷剂是负压，所以要做真空度的实验。因为它不是常温，所以要加保温棉，要绝热。其他的也没有什么新东西，就是先减震，再安装，安装好了之后再进行配管。好，这是多联机。接下来第4，管道防腐绝热。我也不想吐槽的，但是如果我们先学了绝热，这些也是老的复习的东西，你现在因为没有学绝热，我们不得不先讲一遍。好，管道防腐绝热，所以我认为24年的那个教材排版很不友好，跟故意的一样的啊。本来我们一直按照这个逻辑去学挺好的。管道防腐绝热就是管道如果是非常温，比如说里边走的是热水、热蒸汽，你要加保温棉；如果走的是制冷剂，你要加保温棉。常温的就不用了，你要隔绝热量，这个我们在绝热的部分会详细给大家讲啊，它具体怎么去隔绝热量。好，那隔绝热量，风管也好，水管也好，它的绝热基本思路就是从里到外。那它里边是什么，外边是什么？如果我们学过，你就知道它贴近管道这一层是绝热层。绝热层又分，如果是保温叫保温层，如果叫保冷叫保冷层，统称为绝热层。就是我们在材料部分学的各种保温棉、膨胀珍珠岩、离心玻璃棉、泡沫塑料等等这些绝热的材料。好，然后绝热材料的外面一层呢是防潮层，就是字面上的意思，防潮的。因为绝热材料一旦受潮，它就影响绝热效果了。最外面是保护层，这个保护层是什么呢？就是铁皮，就是我们这个风管本来的原材料的1毫米多的这个白铁皮，加在外面起保护的作用。所以你就知道了啊，从里到外管道，然后外面要绝热，要加防潮，要加保护铁皮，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这都是我们绝热本来应该先学的这个内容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程序。首先清理去污，保温钉的固定（括弧）涂刷胶粘剂，这又是啥意思呢？原因就是我们绝热层的施工方法有很多种，有10几种施工方法。比较常见的就是刷强力胶，直接把保温棉贴上去，也可以在这个风管上固定钉子，然后把我们保温棉给它扎进去啊，它就是保温钉。所以它打个括号，如果你是扎进去的，你就用保温钉来固定；如果你是刷强力胶的，你就刷胶粘剂。好，这个时候绝热材料也就是保温棉下料，你就剪成我们需要的这个大小，按照我们风管的这个大小，按照它的长宽然后周长去下料，下料之后给它包起来。好，绝热层的施工从里到外，防潮层的施工，最外面保护层的施工，最后质量检查。好，这是关于风管的防腐绝热。水管大同小异啊，一样的。水管及设备怎么绝热呢？也是首先清理去污，涂刷胶粘剂，这个主要就是用强力胶了来粘了，就没有提到保温钉了。好，要不然它是圆的，这个水管你也不好用保温钉，你就基本上用强力胶给它粘住就可以了。绝热层的施工，然后接缝处也要进行胶粘。关于绝热材料具体怎么接缝，是我们防腐绝热后面还挺爱考的地方，就因为它的接缝是容易漏的地方，它的热量容易在这个接缝地方漏掉，所以我们要特别强调接缝应该怎么去施工。好，然后进行防潮层的施工，最后面最外层的保护层施工，最后质量检查。因为它的排版的变化，我们这些都要学，学完了之后再复习，也把课时也增加了。好，接下来第5，系统调试的程序。系统调试，设备怎么调试，水系统怎么调试，风系统怎么调试，以及防排烟系统怎么调试，和最后整体的系统怎么调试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也是凑数的，你不要看它多，有4、5个，
实际上一句话就可以搞定了。测调剂，首先我们要调整仪器仪表，准备好了。我们不管是漏风量的测试仪，测水流量的，还是测水压的，仪器调好了之后，你去测，测了之后去调整，调整完了之后记录就完了，就是测调剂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设备怎么单机试运行。设备首先检查没有问题，掐头，你看设备检查，风机设备检查，尾质量检查，是不是一样的呀？好，然后设备测试试运行参数测试，然后数据做记录，这是设备的。再来水系统，掐头设备检查，阀部件的检查。接下来测试仪器仪表准备好，校验好，调整好，调试好了之后，进行水流量的测试与调整。接下来进行压力表温度计数据的记录，记它的水压，记它的水流，记它的温度，都是我们要测的，不就是测调剂吗？最后整体的质量检查。再来风系统我们主要就是测这个漏风量指数啊，漏风量。掐头去尾，风机设备检查，风管、风阀、风口这些部位我们要单独的要检查。好，测试仪器仪表的准备就是漏风量的测试仪，接下来进行风量的测试，测完了之后风量平衡调整之后记录数据，测调剂，最后质量检查。好，这是风系统的。接下来我们再来看防排烟系统联合试运行程序。关于防排烟，我们在通风空调要学，在后面的消防也要学，就是它既是我们通风空调的内容，也是消防的内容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怎么描述的啊。掐头去尾，系统检查，尾质量检查，机械正压送风系统测试与调整，以及机械排烟系统测试与调整，它也是测调剂。我待会儿来解释，它在讲到什么是正压，什么是这个排烟，换句话说有负压咯。对的，最后联合试运行参数的测试与调整，最后整体的数据记录仍然是测调剂，只是它分了这两个。好，什么叫机械正压送风系统以及机械排烟系统？这个防排烟系统啊，实际上它是两个概念，一个叫防烟系统，一个叫排烟系统，只是整合到一起叫防排烟，都是为了我们逃生用的。万一一栋大楼着火了之后，我们为了保命要怎么样？首先要进行机械加压送风，在哪个位置呢？就是我们逃生的这个楼梯间。所以平时的时候，你们小区也好，你们办公楼也好，因为火灾它是紧急情况，我们是希望永远都不要发生的，对吧？但是你要考虑这种紧急的情况，所以我们的楼梯间，你下次观察一下，它的那个门是很重的，那个是常闭的门的，平时的时候要打开的。有的时候大家嫌麻烦，会拿一个很重的东西给它挡着，把它打开，这个是不对的。所以如果一旦着火了，这个时候我们要马上逃生，不能坐电梯咯，很危险。你要跑到楼梯间，它有这个标识的就是逃生的通道。你跑到这个楼梯间，因为这个楼梯间里边它是进行了机械加压送风的，它是通过风机往里边可以源源不断的通进来新鲜的空气的。也就是说，它的压力虽然大那么几帕，大一点点，它比我们平时的这个空间的压力是要略高的。这样的话就可以防止我们的烟气跑进我们的楼梯间了。你又把它关闭了，然后它的压力要略大一点，这个时候烟气就不容易往我们楼梯间里边去灌了，这个时候跟我们逃生就留下了宝贵的时间了。这个呢叫防烟系统，也就是我们的正压送风系统它是往里边加压的，可以是自然加压，也可以通过机械加压往里边灌进去空气。还有呢叫机械的排烟系统，是万一发生了火灾以后，这个时候排烟风机就动作了，它就工作了。排烟风机它是抽风，它是往外抽的，它是负压，它是把风给抽出去的，可以快速的让烟气抽出去，这样也是给我们逃生就留下了宝贵的时间了。所以一个是正压的防烟系统，一个是负压用来抽风的排烟系统，它们统称为防排烟。先安装哪个，先调试哪个，先调试正压送风，再调试排烟系统。好，这是关于我们防排烟的内容，我们后面在消防还会再看到好，最后整体的通风空调系统联合试运行。那现在风、水、设备每一个单个的没问题，
那大家组合到一起，整个系统没有问题就结束了。好，我们看掐头去尾，头系统检查，尾质量检查，中间通风空调系统的风量调整好了，水量调整好了，风量水量的测试与调整仍然是测调剂啊，现在把它整合到一起了。风量水量空调的自动控制系统的测试和调整，最后整体的联合试运行。具体怎么联合试运行，我们后面也是会一一的详细展开。风要测什么，水要测什么，设备要测什么，一个一个具体单台的试运行，最后整体试运行什么，数据记录，最后质量检查没了。好了，这个是我们认识了一下通风空调的家庭成员，也是相当有点多的啊，它的程序也很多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部分，确实没怎么考过。就是20年我刚刚讲的那个送分题，他说项目部制定的金属风管安装程序存在什么问题？那程序最简单了，肯定就是有反了的嘛啊。他说会造成什么后果？这个就算一个小实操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金属风管的安装程序啊。首先测量放线肯定是要做的，没问题。支吊架没问题，风管检查也没问题，尾质量检查没问题。这就是我跟同学们说的掐头去尾。为啥呢？因为头尾说白了没什么可考的，它要考就是考在中间这几步。好了，组合连接没问题，我们把风管一节一节的没问题了之后，再把它组合到一起，组合成一节一节的组合成风管的系统，风管调整，风管绝热，漏风量测试，是不是很简单？你先给它包了保温棉，完了再看这个接缝有没有漏风，是不是有点太晚了呀？他说会造成什么后果？这种题容易漏答哟，很多同学容易漏答。有哪些问题？第一，你包了保温棉的位置，有可能它本来漏风你是查不出来的，它就被这个保温棉给包起来了，这第一。第二，如果它有漏风，那你还得把这个保温棉拆了，还浪费材料呢，因为它粘上去的，强力胶粘上去，你就把它撕下来，这个材料就浪费掉了，还会造成我们的返工，所以你应该都答。一个是它挡住了，我们不好做，也就是说它本来对漏风量有影响，其次它对这个绝热棉都有影响，两个都不对啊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答案。错误是它的问题是先进行了风管的绝热，再进行漏风量测试，这个工序反了，后果实操嘛。如果你先绝热后进行漏风量测试，会导致漏风量测试不能正常进行，因为被挡住了呀，你测不出来了。还有就是万一它漏风了，这个时候绝热工程会造成不必要的返工，你这个保温棉还得浪费材料呢啊，这是我们在